啊，他曾经是2017年亚洲杯的男单冠军。漂亮！攻进击，最后是败给了王楚钦和孙颖莎。漂亮！压制对方，是的，给对方的压力比较大。助理，你看，还是存在这种力量上的一个差距。没错。哦。蛋糕抛，形成相持，刘晨发力。球。就林冠远发球，林冠远发球之后。漂亮！孙明阳。 孙明阳接发球，发展更加均衡。对，一起回到双方第二局比赛当中。漂亮！林冠远发球，孙明阳接发球，好漂亮！有的时候像艺术呢，他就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标准，所以这时候大家不漏球啊，都能看到。 尽量把这种角度给大一些。其实这也是应该说是，男的拍名高，女的拍名高啊，合起来更高。球，短的，起来，形成相持，风一板。现在林高远发球还是勾手发球，哦，好漂亮。现在林高远发球1比3，刘主任这把球你看。 现在林高远发球1比3，索性直接劈场了，哦，顶起来，哦，漂亮，哇，好球，林高远的进攻，漂亮，那个暂停的机会就是用掉了，一紧张之后手上动作会变形。 漂亮！啊，为运动员怎么去争取保证他们的权益。我来拿这个，哦，好球！第6局8比4领先。好球！现在林高远发球，勾手发球，直接把球拉起来。好球！啊，林高远最后一板标志性的将军拔剑，把比分锁定在了11比5。